柑橘各方面好处真是相当多。这次我们来探讨柑橘使用的禁忌。中西医都认为每天不宜吃超过3颗柑橘，柑橘糖分高，糖尿病的人要节制摄取，而且喝柳橙汁不等于摄取到柑橘的好处，反而摄取过多糖分造成三酸甘油脂过高。直接吃柑橘最天然又可摄取到抗氧化物。中医认为柑橘性味偏凉，吃多了反而容易伤害脾胃系统。中医师提醒以下状况吃柑橘要小心：风寒型感冒不要吃柑橘，因柑橘较寒，欲吃可得愈厉害。风寒型感冒指有痰很轻、怕冷、吹到风容易咳嗽等体质偏寒、肠胃功能弱、久病脾胃功能差的人要少吃柑橘，凉冷吃多让寒气堆在关节，引起腰膝酸软疼痛。柑橘不要跟白萝卜一起吃，2种寒性食物加总可能影响甲状腺功能，引发甲状腺肿。吃柑橘前后1小时不要喝牛奶，蛋白质与维生素 C 会凝结成块，易造成胃胀气。烤橘子治咳嗽、感冒吗？医师说太夸张，医师说只可缓解症状的辅助效果。烤橘子适用在感冒及咳嗽后期喉咙干燥，因为生病会伤到身体津液分布，吃点橘子润肺止咳，补充津液会感觉比较舒服，但不能治疗感冒、咳嗽。国外研究，大量维生素 C 不能治疗感冒，只能减短离病时间，减轻症状严重性。柑橘系列就介绍到此为止，冬天快到了，很快大家就可以吃到柑橘，祝福大家身体健康平安，谢谢大家收看。